上抖音看视频，恋爱技巧我看行。乡里乡亲由抖音 APP 冠名播出。抖音上不仅有高颜值红人和搞笑段子，还有很多情侣相处的小知识，让你看视频的同时还能学到各种情侣之间的相处小技能和土味小情话。赶快拿起手机扫描节目内的二维码，下载抖音 APP 查看更多精彩内容。乡里乡亲，真实乡亲，欢迎收看本期的乡里乡亲。乐营八九八，绝音品系超大棒，大棒可达一尺长，四寸根系超抗倒，没有清空米质好。本栏目由乐营农科赞助播出，感谢我们的金主。要是接下来我们这乡亲的女嘉宾呢，那可不是一般的女孩，特别特别的上进。这你说那玩意哪个上咱们节目嘉宾是一般人了，那不都挺厉害的吗？你还非得强调他干啥？他咋的呀？哎呀妈，之所以强调他哈，我用一句话来形容，那就是江湖上有一号的丫头。有啥一号？还江湖混多年，是不是岁数挺大了？你别瞎猜了啊、哦嗯！我给你亮出来，我跟你说，你眼镜都能掉下来。大家好，我叫于文婷，今年呢29岁，属羊的，在一家汽贸公司上班。平时呢，我喜欢呢在家里打打游戏，然后看看电影，因为没有太多的外出活动。我理想的男孩呢是身高比我高一点，然后体重比我重一点，赚钱比我多一点，然后呢再孝顺一点，有责任心，知足但不安于现状的，不小心眼的。1991年出生的文婷来自榆树市一个普通的农村家庭，从小就深深地体会到生活的艰辛，所以她身上没有一般女孩的矫情。5年前，她凭着自己的努力买了车子，还组建了一个车友会，从此拥有了车友会会长的名号。在同龄人中，文婷绝对是个佼佼者。这么优秀的一个姑娘来相亲，红娘会为她介绍一个啥样的相亲对象呢？越来越接近女孩的时候，心情是不是不一样啊？不一样了，现在没有那么忐忑了。是吗？对。相亲对象吴明，1986年出生，33岁，美容连锁机构市场部经理，年收入10万元。来，老板。好主动啊，在这介绍一下吧。送你个礼物。谢谢。吴明。于文婷。你好。好高啊。冷不冷？穿高跟鞋。不冷，这两天天气还挺好的。这待遇咋样，吴明？高待遇是吧？女孩亲自来车站接你，这么冷的天。辛苦辛苦。挺紧张的，现在哈，头一次上电视，特别紧张。你不应该说因为上电视紧张，因为看着文婷紧张。你现在看不着，一会儿看着更紧张。在车上，姐就问我说：“你看你能不能认出来了？”我说：“应该没问题。”跟照片上差距大吗？不大，不大。第一印象咋样？挺好的，长得挺漂亮的，个儿也挺高的，长得还可以，身材啥的都可以。这是我人生中的第一次相亲。真的，第一次没有相过亲，就从来没让人介绍过对象，都是自己去追求，自己去处。那我就不一样，我是从17、18、19岁吧开始，就是家里就给安排介绍相亲了，相亲了30多次，因为农村嘛，那个结婚的都早，所以说18、19岁开始就给你相亲了。那您觉得您对另一半的要求是什么样？另一半的要求，有责任心，身高比我高一点，然后体重比我重一点，赚钱比我多一点，最后呢还是得孝顺一点。你指的赚钱多要多多少？怎么说呢，每个人的野心都是无止境的。对，但是我觉得咱不该谁不少谁的，然后咱们想买什么就能买什么就可以了。那您现在月收入大概多少？4000多。比您多的正常，如果不比您多，两个人没法去生活。对，最起码咱们要柴米油盐酱醋茶，要为了生活这个东西得奋斗，所以说必须男人嘛，必须要比你多出最少1倍左右、2倍左右。我觉得这样的样，最起码达不到你想要什么买什么，最起码能够生活。对，这就是两个人最起码要有一定的经济基础，是这个意思吗？对。同龄的是不是多数都结婚了？还有像你这样单着的吗？只要在农村老家一起长大的都结婚了，回家的时候像过年有的是回家不都找小伙伴玩吗？但是我就在家，人家都当妈了，孩子人家都领孩子领对象了，然后又
回娘家啥的，就这些你也没法去，而且话题也不在一个上，人家聊的就都是孩子了，老公孩子，对，咱们也插不上话。那你在就是老家那个环境当中会不会受到一些非议啊？当然会有呀，就是像很多就说，那你这孩子都多大了？我一回家的时候听到最多的一句话就是，今年多大了？哎呀妈，该找了。觉得好像、啊，哎，好形象啊！还有咋催的？还有就是差一步二得了呗，别总那挑了。再有就是我妈有的时候就好说了，但是还行。最近就是说这几年我跟我妈做的思想工作做的也都挺好的。你咋做思想工作呀？像我们八位班的离婚的也多，是的，然后家里的也都知道。我说像没有孩子的离婚也就离了，你有个孩子对孩子伤害多大呀？然后我说咱别着急，依旧都等到现在了。我说你别着急，像我妈有的时候就是说我啊，你那个脾气应该改改，那个总挑这个挑那个的，也没挑你呢。眼光很高是不是？其实我眼光不高，就是我就觉得就是心气儿高啊。对心情就行，而且首先的话，你得努力，有上进心的。对，就是你想找的肯定不是你那个圈子里的人。对。在文婷28年的人生经历中，心气儿高这三个字算得上是一个明显的标签。因为不甘心像同龄人那样在农村老家过一辈子，10年前他来到榆树市打工。因为不甘心一直打工，他又入股了朋友的汽贸公司，成了半个老板。因为不甘心只停留在现在，他还做着微商兼顺风车司机，早晚接送几个高中学生。早上5点起来，然后晚上接完学生到家就10点了，10点了你还得收拾收拾，就得每天将近11点多睡觉。你为什么把自己活得这么累？一个小女孩5点起来接孩子，你还要上一天的班。我的青春就那么些年，我该努力的时候得努力啊，我到40-50岁想努力的时候也没人信着你了。你付出这么多，收入有点真的太低了，你觉得呢？那我要如果不努力的话，我挣得更少。那不对，努力分好多种方式方法。我觉得在你利用你工作的时间做出更多的努力，这个才是你更主业上的努力，要比副业上努力好很多。我不是说不建议你做副业，但是我觉得你这个副业做得太辛苦。这种几乎全年无休的生活，文婷已经坚持了5年多。一个20多岁的女孩之所以这么拼，是因为她一直在追求更好的生活。凭着自己的努力，她已经从农村老家来到了榆树市里。接下来，她会愿意通过婚姻再次实现人生的跳跃，到省会城市长春发展吗？因为你在这儿，我在长春，你会不会去长春？会。那我感觉你很喜欢榆树。是，我很喜欢榆树，但是榆树离长春也不远呀。如果你能接受异地恋可以，如果接受不了，咱们两个一周有可能一个月有可能见不到几次面，因为你在忙你走不开，我也有我的工作，我也在忙。那你接受异地恋吗？我无所谓，可以，没问题。只要两个人觉得合适，无论你在哪里都是一样的。因为我根本就没处过什么对象，对这些就是没有那些概念，就是说要不要求说天天在一起。但我觉得如果说天天在一起的话也会腻，如果说这两个人都是榆树的，以后如果发展的话也不一定会锁定到这个榆树这个地方的。这相亲进行到现在，可以说姑娘小伙彼此都挺合心意，但是啊，聊着聊着感觉无名有点欲言又止的，这究竟是咋回事呢？难道面对姑娘他还有啥顾虑不成？唯一我接受不了就是什么彩礼的问题，我是接受不了的。对，因为你们这边我知道有。对对，我们这边都有。对，但是我是接受不了的。为什么？因为我不缺你任何东西，但我不会跟你过钱，这个是原则性的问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我特别不喜欢这样的一种感觉，我觉得那是买卖，而不是那是恋爱。彩礼这个东西怎么说呢？就是我们家这面，就是榆树这面吧，彩礼都挺高的。我知道，我妈也说过，就是说
不能不要，但是呢就是互相理解吧。你说你嫁姑娘，说人家一问要多少钱彩礼，我姑娘一分钱没要，但是我妈这面说了，咱们要不要无所谓，但是呢看男方给，是这样的。不要就可以，只要不明白标价放在这儿就可以。但是刚才文婷说的是妈妈说了不能不要，他指的要是我没有准确的数字准确的数字你就要10万、20万、30万、50万这种我要，我受不了。能接受的是什么？我可以凭我的感觉，我觉得我有多少钱我会给你多少钱，没问题。我没有那我就不给，是这样的一种感觉。其实我俩想法有差不多吧，因为每个人就是说感觉就是给你再多钱，两个人不对心情还是过不了。对呀，我觉得我有多少我给你多少，我没有我就不给。而且每个人活着得看自身的价值。对对，钱这方面呢，因为我自己我想要买什么东西很少会朝人要，你也不需要，而且我想要的东西特别少。其实我就希望找着一个这样没有规划的人，因为我是一个没有规划过日子的人，我就知道我赚完钱我要花，花完就没我再赚，我不知道生活是什么样，我需要一个能给我条条框框规划的，这样才能走长远。文婷是你下一步可以交往的对象？对，倾向于这一点，但得看人家，因为这种是互相的。今天接触感觉还不错，但是需要进一步了解。这瞅这意思，这俩人这不成了吗？这万里长征才第一步啊！这在哪到哪儿啊？不过咱们得这么说哈，就是咱们榆树的文婷和长春的这个无名相亲之后呢，彼此的印象还都不错。完了呢，还留下了微信，说以后呢希望有更进一步的发展。那不就成了吗？下班啊！你等一会儿，你怎么老行下班呢？那成了不下班干啥还要？不是，那你还得跟文婷继续安排呢。成了还安排啥呀？你得给介绍几个呀？那他俩在没相亲之前，咱也不知道。他跟这个能不能有感觉呀？那你不得多备上几个吗？对不对？这家去趟榆树啊，这真不跑空啊！我发现你是啊，你下午还给安排还要？必须得给安排呀！那就看他跟谁的眼缘好了，跟谁有缘分了，然后跟谁牵手了。对，那无名咋整？隔人回长春了还咋的？说的就是他没回长春，说啥不回来？那不撞车了吗？你这边还给小姑娘介绍呢？咋安排他呀？所以这事就麻烦了吗？姐，商量事儿呗。你看，下午文婷相亲角能在这儿当个信用团啥的，那你得问问他呀。那你当信用团了咋说？说你就不电影儿呢？那好吗？没事儿，你跟他商量商量，要不是不是？商量商量，我也帮他参谋参谋。他能不能在咱店里当你的员工？可以，不然的话你也没地方来呀。好吗？谢谢谢谢谢谢。可以，他帮你参谋参谋，他想做信用团。哎呀，挺好。这小伙挺有心眼儿啊，咋说呢？挺花花啊，那不使上战术了吗？搁旁边呢不？那我觉得是想留下来看看对方的实力，然后计划下步怎么办？那不就战术吗？不就知己知彼吗？搁旁边瞅着，了解对手实力吗？但是咱退一万步说啊，你要说惦记，你想瞅瞅搁旁边卖个单啥行？我怕他搁这乱整啊。那能吗？不能那样式儿。那我这你没听过就？爱情一上头，那是人给他唠好好的，他突然过去，你好，我是文婷男朋友，那你上午我俩见面，那不搅黄了吗？他要搁这，我可怕出事。那我得开门了，这是我专业。你好，欢迎光临。你好，李文婷。你好，给你介绍一下，于文婷。你好，车云龙啊，你好。相亲对象车云龙，1987年出生，32岁，国企人力资源工作，年收入4万元。文婷，可以说一说你的择偶标准？挺简单的，就是身高比我高一点，体重比我重一点，然后赚钱比我多一点，再孝顺一点，然后不小心眼儿的，主要得有上进心。有压力。哪方面有压力？身高有压力。除了身高之外呢？别的还好，还好吧。你觉得她是一个啥样性格的女孩？女强人吗？典型的。有吗？有能力，我感觉有，气场挺大，是吗？给人感觉，对。你看见我害怕吗？刚开始可能有点压力，现在稍微好点儿。坐下来就好了，是吗？对，坐下来可能好点。站起来压力就来了。你喜欢这种性格的女孩？挺喜欢这种性格，就怕咋，有时候哎遇到什么小矛盾了会争吵。那啥，你知道太强势了，可能会那啥嘛。
咋就看出强势了呢？我感觉挺强势的，就说话各方面唠嗑啥的，就是可能比我还要那什么能说呀，或者怎么。你就是对择偶这方面都有啥要求啊？我就想找一个贤惠点顾家的，孝顺父母的，完了有爱心的，两个人能通过互相帮助啊，互相扶持啊，完了把自个小日子过过得红红火火的。第二个相亲对象云龙想找一个顾家的女孩，因为她本身就是一个家庭观念很强的人，因此才在5年前放弃了在深圳的工作，回小城榆树发展。一个向往稳定，一个渴望上进，这俩人的嗑本来就不好往一起捞，何况现场还有一个时刻想破坏话题证明自己存在感的人。我是那种愿意折腾的，就是因为啥呢，接触的朋友也多，有可能商机也有，所以一直就是我这么多年就是啥都干，这个也整点，那个也整点。有没有穿花？有没有？有电影牌那儿的电的。你呀，你咋着？就飞那儿去了，是的，他又过来了。那小伙儿，他飞过来了。来，我把他一会儿小弟整走。你得跟上他的脚步才能打死他呀。同学应该南方的比较多吧？还好吧，我那时候就傻了吧唧就去了，就想到外面闯闯，看看外面世界。去完就老后悔，成热了。其实要在那边的话，发展应该挺好的。嗯，大城市就是平台大，完了企业多。在深圳就是你要走慢了，你就感觉后边那些踩脚跟上了。但都回东北。但是你在那边的发展空间比较大呀。压力也大，一样，花的也多，挣的多，花的也多，消费也高。我爸妈年龄大了嘛，我妹儿也没在附近，有时候也不回来。大毛病没有，小毛病不断。我寻思你说挣再多钱都不能在身边陪陪，有时候陪陪父母。我每年只能过年回来，啊，所以就是，各方面的原因吧，很多种，我就回来了。在文婷看来，放弃深圳的工作回到老家简直无法理解。但是更让姑娘无法理解的是，小伙在找对象这件事上的态度。频繁相亲的云龙为啥总是找不到感觉？他对感情的处理方式为何引起姑娘疯狂吐槽？想你相亲，我不惯着任何人，正在播出。这些年就没找着这个女孩？一直有，也不算说是女朋友或对象，就有加微信加好友，就没啥事聊聊天，那也不算是女朋友。能具体的说一说吗？比如接触了几个月之后，就是一点什么效果都没有，而且至于两个人的事他看得特别冷特别淡，就感觉还是不行。首先你本身做的这个事情就是一个错误。为什么？因为在你们接触这么长时间，他对你有没有好感你都不知道，那你还继续下去吗？我觉得你们的那种就不算开始。通过介绍的首先的定位就是说我把他介绍给你当对象，对吧？我说这句话没有毛病吧？可不可以继续交往下去？这个一定要搞懂，不然的话你以后非常别扭。你拿他当女朋友，他拿你当朋友，所以说你就是感觉说我一味的付出，为什么得不到你的回报？咱刚开始说的也就是朋友，就是现在我说这些也都是朋友，就没往真正传统意义上就女朋友这发展。你说的这个几个月时间是不是有点长了？你像正常交往的时候，跟女孩说就交往了一个月左右，是不是就能确定你们之间的关系？我们是想往一起发展，还是说我们只限于朋友，我就偶尔的关心关心？这个首先你得定个位了。加微信聊天，他可以同时加很多个，而且同时很多个，我也不说和你恋不恋爱，然后到最后我也不会和你说分不分开。这样的话，我会不会是他那里边的一个？对，除非这个没有结果不聊了之后，别人再介绍才会，不会是那种不专一或咋的，没有这种情况。是以介绍对象的名义认识了、交往了，然后呢，最后也不说行与不行，就不了了之了。那我感觉这个方式是最好的，不对。
不伤害彼此或怎么样。我感觉就是，大家就适合做朋友，不适合做情侣。你说那一下子，可能连朋友也做不了。我觉得我们的性格应该不太合适，先做朋友吧。就他处对象，就是暂时肯定是不会的。送走云龙之后，无名悬着的一颗心终于放下来了。旁观了文婷整个相亲过程的他，心里到底在想啥呢？带着欣赏的感觉啊，我看看这个男孩到底适不适合。对，那我听来之后觉得不太适合，但男孩也说不太适合，因为我俩聊了好久。你觉得不适合下午见面的那男生？对。文婷跟你不适合是吗？对。那下一步你要争取一下呗。尽力吧，尽力争取一下。面对文婷这么优秀的姑娘，无名已经展开了爱情的攻势。那么文婷对无名又是啥态度呢？你送我了一个礼物，然后我也送你个礼物，这是刚拼好的，送给你。谢谢，十分的感谢。这是什么？我发拼了六面纸。六颗星。对，六颗星。之前我就说不用再介绍吗？你就介绍一个，你看最后是不是还是他俩给一块儿？是，是不是？要咋说这无名这战术没白用啊！这家俩人搁这撒上狗粮了，他给他个面膜，他给他魔方，魔方上面带小红心，你瞧这家嘚瑟的。所以说呢，这也没枉费咱们这个红娘一行人的这个辛苦哈。那在这里呢，也希望我们的文婷和无名呢，能够珍惜这份来之不易的缘分，也预祝他们未来有一个美满的结果。他俩搁这整挺甜蜜，郎有情妾有意的，你这给这云龙那不整怪可怜的吗？但是话这么说啊，没相中他也是有原因的，他身上他还是有毛病。对，你听他说他哥那些事，问有没有对象，哎呀也不知道有没有，也不说开始也不说结束，不明不白的，你不拿真心谁能给你真心呢？对不对？你也别光上火，你好好掂量掂量，你到底得意什么样的姑娘，什么样的丫头更适合你，选择适合自己的那才是最对的。对了，那电视机前的单身女孩，如果对云龙有好感的话呢，也可以和我们节目组联系，两个人呢也可以了解一下嘛。乐营八九八，全新品系超大棒，大棒可单，一尺长，四层边系，超抗造，没有清枯米日好。本栏目由乐营农科赞助播出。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上抖音看视频，恋爱技巧我看行。本节目由抖音 APP 冠名播出。上抖音看视频，恋爱技巧我看行。相亲相亲由抖音 APP 冠名播出。抖音上不仅有高颜值红人和搞笑段子，还有很多情侣相处的小知识，让你看视频的同时还能学到各种情侣之间的相处小技能和土味小心话。赶快拿起手机扫描节目内的二维码，下载抖音 APP 查看更多精彩内容。现在麻溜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上方二维码，下载抖音 APP， 搜索吉林广播电视台乡里乡亲，搜索用户就可以找到乡里乡亲栏目组的抖音账号了。上抖音看视频，恋爱技巧我看行，关注我们，看更多相亲视频，长恋爱小知识，更多惊喜内容等着你。姑娘小伙在一起的时候，哪句话说好了，哪句话没说好，那都是有讲究方式方法和技巧的。所以啊，这两个人怎么说话可是苦恼了很多年轻人，所以低情商的回答会像无尽的苦难一样接踵而至。生活中的你会接受另一半不会聊天吗？宝贝啊，不是我说你，你结婚之后一点也不可爱了。你咋说话呢呀？你看看你，你看看你，我说啥来着？动不动就动手，能不能稍微淑女一点？哎，我告诉你，打你都是轻的啊！一天废话可多了，我发现你现在就能找茬。我跟你说，你不用搁这吓唬我啊！你看看人抖音上的女的，多温婉，多温柔，你就不能跟人学学？你瞅瞅你，我看你就是三天不打上光街吧。你少搁这吓唬我啊！我跟你说，你要不这事儿，咱俩日子早就过好了。照你这么说，日子得咋过呀？从语言上就改变呗。你看抖音上那个哈，既温婉又温柔，那撒娇给你撒的，什么吃饭分了，睡觉就了，你跟人学学。哦，你喜欢那样式的，就是那种叠词儿嗲嗲的。哎，你终于有一回能听懂我说话了。我跟你说，这是每个男人的梦想，是不是？对对对。那种嗲嗲那种感觉，那我也会说呀。你说给我听啊。别叭叭。看来这生活当中说话真的是很重要，有的时候表达含蓄了，情感很难释放出来，有的时候太直白却有点直言不讳的意思。今天就让我们的抖音达人给大家上一堂生动的语言课，让你看懂生活中那些不容易被人所发现的小细节吧。你是不是也和我一样，平时对那些网红奢华酒店超级期待，可是却被价格给吓退了？没关系，
机会来了，关注我，今天就告诉你这三个网红奢华酒店在双十一的时候价格超划算，帮你圆梦吧。带娃滑雪，东北三省万豪通兑，东三省万豪都能兑换，688元起，部分酒店送滑雪门票，还含两大两小的早晚餐，还都在雪场附近，玩雪必备。好礼北上广，阿里拉、阳朔、唐舍，决定控心中此生必住的酒店，凭颜值火遍全球。前身是国营糖厂，以老建筑为基础做了大改造，现在最流行的时髦工业风。平时光是住就要快3000块，双十一含双岛和招牌特色 SPA 只要1599，相当于打6折。注意了，爆款预警！莫干山森博现实版的绿野仙踪网红小木屋，三亚钻石版。现在最潮的人冬天玩水都去莫干山，一晚住宿含双岛还送水乐园门票，原价1000加，双十一只要599，记住了吗？这除了能读懂女孩的小心思以外，我们还需要付出实践，这样才能保证自己在恋爱的过程当中事半功倍。但是又有人说了，这怎么付出行动呢？又如何事半功倍呢？大家不要急，今天让我们的抖音达人给大家分享一些情侣出门游玩时的小细节吧。看你最近有点发福啊。这不最近刚过完中秋，应酬有点多了。来，坐下边请。先出局，这是什么动作？放一碗给我吃，我有啥事做错了吗？好的，先吃了再说。哟，这可不错啊。该吃的能不吃吗？要是吃不完呢？吃不了，蹲着走。也不快，消化不了。最近有点发福啊。前两省送我2码，又说我发福，糟了，是暗示我过节收礼了。我看你真得兜着走啊，将军。完了，死棋。这能乱吃吗？你别说，这不是您给我吃的吗？在外面哪敢乱吃，不卫生啊。各位老铁，还有哪些恋爱小谜题要给我们分享？那就麻溜在乡里乡亲的抖音官方账号上留言知会一声。上抖音看视频，恋爱技巧我看行。乡里乡亲由抖音 APP 冠名播出。抖音上不仅有高颜值红人和搞笑段子，还有很多情侣相处的小知识，让你看视频的同时还能学到情侣之间的相处小技能和土味小情话。赶快拿起手机扫描节目的二维码，下载抖音 APP 查看更多精彩内容。上抖音看视频，恋爱技巧我看行。乡里乡亲由抖音 APP 冠名播出。抖音上不仅有高颜值红人和搞笑段子，还有很多情侣相处的小知识，让你看视频的同时还能学到各种情侣之间的相处小技能和土味小情话。赶快拿起手机扫描节目内的二维码，下载抖音 APP 查看更多精彩内容。58岁大爷想找时尚女人，问其原因竟然语出惊人。我把女人就比如就是我的衣服，我就喜欢就是啊，你一个女同志，你让男同志、谭同志、男同志回头率高一些，为他算天干的。前后两次相亲，同一件事儿，说法却完全相反。乡里乡亲，我要追求时髦的女人，明天为您播出。